今天我们聊一个特别有意思的话题，来自一位大家都很熟悉的企业家。他最近有个不寻常的观点，他说未来最值钱的可能不是我们现在都觉得特别宝贝的房子，而是另外3样看起来不太起眼的东西。您可能要问了，这怎么可能呢？房子多实在啊，看得见摸得着，是我们安身立命的根本。先别急着反驳，我们一起来琢磨琢磨，他看到的也许是我们普通人还没留意的未来趋势。他不是说房子没用啊，不是否定它的居住功能，他只是在提醒我们，当一样资产被所有人捧上天，都觉得是信仰的时候，它的风险往往也悄悄地来到了顶点。想想看，如果我们把所有的身家性命都跟房子牢牢绑在一起，是不是有可能就错过了人生中更重要的东西呢？那么他说的这3样比房子更值钱的东西到底是什么呢？普通人如果再不明白，可能就真的晚了。别急，在揭晓答案之前，我先给您讲2个发生在我们身边，听了让人有点心酸的故事。第一个故事是关于台北的李伯伯。他是一位退休的公务员，一辈子都特别正直，也特别勤俭。他最大的心愿就是在寸土寸金的台北给唯一的儿子买一套婚房，让他能成家立业，在社会上也能抬得起头。为了这个目标，李伯伯和老伴省吃俭用，那真是到了抠门的程度。5年前，他终于凑够了首付款，又把自己养老的房子拿去抵押，可以说倾尽所有，终于在市郊给儿子买了一间公寓。签下合同那天，看着崭新的房子，李伯伯觉得他一辈子的任务总算圆满完成了。然而他万万没想到的是，这竟然是噩梦的开始。掏空了家底后，李伯伯手里几乎没有任何现金了。去年冬天，他突然心肌梗塞，需要一大笔钱做心脏支架手术。当他躺在病床上，老伴焦急地想办法时，才发现他们名下虽然有2套房子，但银行账户里却连10万块的应急款都拿不出来。儿子想卖掉新房救急，但新房还有高额的贷款，短期内根本卖不掉。想卖掉老房子吧，又怕将来养老没地方住。最后只能到处跟亲戚朋友低头借钱，才勉强凑够了手术费。李伯伯躺在病床上，看着老伴和儿子为钱发愁的憔悴模样，心里比身上的病痛还要难受。他一生为房子奋斗，到头来却差点因为没钱治病而失去性命。房子没有成为他安享晚年的宝藏，反而成了一座压得他喘不过气的沉重枷锁。第2个故事来自台南的王阿姨。王阿姨是个幸人，她继承了娘家在市中心留下的一栋老旧透天厝独栋老房子。按照现在的市价，这栋房子至少值2000万。朋友们都羡慕她，说她是个隐形的富婆。但王阿姨的生活却完全是另一番景象。这栋老房子年久失修，屋况越来越差，每年光是抓漏修补的费用就是一笔不小的开销。他想把房子卖掉，换一间小公寓，手里还能留下一大笔钱安享晚年。但兄弟姐妹们都不同意，说这是祖产，是家族的根，不能卖。于是王阿姨就这样守着这座价值1000万的金山，却过着极度节俭的日子。她舍不得开冷气，3餐都是青菜稀饭，几年都没给自己添过一件新衣服。她常常对邻居感叹，我这辈子好像就是房子的奴隶。王阿姨名义上身价1000万，生活品质却连一个普通的上班族都不如。这栋房子带给她的不是富足和快乐，而是无尽的烦恼和束缚。李伯伯和王阿姨的故事揭示了一个残酷的真相，我们这一代人，很多人都成了房子富翁，却是生活穷人。我们拥有了看似庞大的资产，却失去了现金的流动性。我们守住了冰冷的钢筋水泥，却失去了生活的品质与从容。我们最大的误区就是把资产和幸福画上了等号。未来更值钱的4样东西。现在让我们回到那位企业家的预言。他说的未来比房子更值钱的究竟是哪4样东西呢？
第一样，健康的身体。这听起来是不是有点老生常谈？但真的是千金难换的真理。健康就像是数字1，而我们所拥有的财富、地位、房子都只是跟在后面的0。如果没有了健康这个1，后面有再多的0也毫无意义。就像李伯伯，他拥有2套房子，但在病床上的那一刻，他才真正明白，再贵的房子也换不来一颗健康的心脏。我们很多人年轻时拼命用健康去换钱，想着老了再用钱去买健康，殊不知很多东西一旦失去，就再也买不回来了。所以从今天起，请把您对房子的关心分一半给自己的身体吧。定期做健康检查，每天花半个小时去散步，吃得清淡一些，保持心情的愉悦。这可不是花钱，这是对我们人生最重要的投资。这份投资的回报不是金钱，而是高质量的晚年生活，是不用拖累子女的独立与尊严。在我们进一步探索之前，我们有一个激动人心的消息要告诉大家，我们已经开通会员功能了。现在您可以加入我们的会员大家庭，享受会员专属影片和更多独家内容。别忘了关注才知道，并点击小铃铛，我们将继续揭示更多关于金钱的真相，祝你迅速实现财务自由。第二样，持续创造现金流的能力。请注意，这里说的不是一笔固定的存款，而是一种能力。王阿姨的故事告诉我们，即便坐拥金山，如果不能变现，那也只是纸上富贵。真正的安全感，不是来自于你拥有多少不动产，而是来自于你每月有多少现金流。现金流就像是我们财务的血液，它必须是流动的。对于退休的我们来说，创造现金流并不是要我们再去辛苦工作，它可以是多种形式的。比如，将您的理财方式从单一的定存转变为一部分定存，一部分购买那些有稳定股息的优质公司股票，哪怕是零股也可以。那笔稳定的股息就是您的现金流。或者把闲置的房间出租出去，那笔租金就是您的现金流。甚至把您的兴趣和专长，比如园艺、烹饪、书法，变成一个小小的社区教学或服务，那也是您的现金流。重点不在于多少，而在于持续。哪怕一个月只有几千块的额外收入，它带来的不仅是金钱，更是一种我还能创造价值的自信，和一种不必看人脸色的从容。这种能力远比一套卖不掉的房子来得更实在。第三样，和睦的家庭与真挚的情感。房子用英文说叫 house， 但家叫 home。 一个是冰冷的建筑，一个是充满温情的港湾。我们很多人奋斗一生，是为了给家人一个更好的 home， 却常常在追逐 house 的过程中忽略了 home 的本质。李伯伯倾尽所有为儿子买房，他以为这是爱的表现，却无形中给儿子造成了巨大的精神压力和愧疚感，破坏了原本亲密的父子关系。很多人为了争夺房产，兄弟反目，亲人成仇，这时候房子反而成了幸福的坟墓。那位企业家看到的未来是一个物质相对丰裕，但情感却可能越发淡漠的社会。到那个时候，人与人之间真诚的关怀，家人之间和睦的氛围，三五知己的温暖陪伴，这些用钱买不到的真挚情感，将成为最奢侈的资产。一个充满欢声笑语的小公寓，远比一座空旷清冷的豪宅要富有得多。与其留给子女一套让他们产生矛盾的房子，不如传承给他们一个互敬互爱的家风。与其花时间研究房价的涨跌，不如多花点时间陪陪老伴，跟子女打个电话，约老朋友出来喝杯茶。这些看似不起眼的日常，才是我们人生财富清单里最应该排在第一位的项目。第四样，不断学习和适应新事物的能力。时代变化的速度真是越来越快，对吧？过去我们学到的知识和技能可能管用几十年，但现在呢？可能几年就得更新。
那位企业家所预见的未来是一个充满了不确定性和快速变化的时代。在这样的环境里，如果一个人停止学习，停止接受新事物，很快就会被淘汰。不断学习和适应新事物的能力，这不仅仅是指学习新的专业技能，更是指我们面对新变化时能保持开放的心态，愿意去尝试和理解。比如数字支付、线上社交、人工智能，这些是不是都悄悄改变了我们的生活？如果我们拒绝学习，是不是就错失了便利，甚至和世界脱节了呢？这种能力，它带来的价值是无形的，却是巨大的。它能让我们在退休后依然能跟上时代的步伐，享受科技带来的便利，甚至能发现新的兴趣和可能性。当你能轻松使用智能手机和孩子们视频聊天，能在线上学习新的烹饪技巧，或者能理解最新的科技趋势时，你会发现自己的人生边界被无限拓宽。这种由内而外的活力和自信，远比一套房子更能带给我们安全感和价值感。它让你永远保持好奇，永远不会觉得老了不中用。所以，各位朋友，他说的这番话不是危言耸听，而是一记充满智慧的警钟。他在提醒我们要重新审视我们对财富的定义。真正的财富不是一张房产证，而是健康的体魄，让我们能自由地去看世界。真正的财富不是银行里的存款数字，而是源源不断的现金流，让我们能从容地应对生活。真正的财富更不是一栋冰冷的豪宅，而是充满温情的家，让我们的心灵有所归依。真正的财富还是那份能让你终身成长，不被时代淘汰的学习和适应能力。从今天起，让我们做一个聪明的人，逐步调整我们对房产的过度依赖，学会多元化配置我们的资产。更重要的是，把更多的时间和精力投资在我们的健康、能力、情感和终身学习上。这4样无形资产才是能陪伴我们一生，让我们越老越值钱，越活越富有的真正宝藏。如果您觉得今天的分享触动了您，请您务必慷慨地将它分享给您身边那些还在为房子焦虑、为财富迷茫的亲人与朋友。您的每一次转发都是在传递一份觉醒的智慧，可能会改变一个家庭的未来。关注我，我是才知道，带你解锁更多金钱的真相。